在去年阿酷推出 SPR67 的时候，我就非常感兴趣，毕竟也是量产键盘中第一把使用弹簧内胆的键盘，但67配列在我使用的场景中也是不太够用，非常局限，所以我就一直在等75的消息。终于在等了差不多1年之后，等来了这样一把 SPR75。本期视频就和大家一起来聊一下，这样一把键盘到底值不值得购买。首先还是聊一下大家比较关心的价格，还是和 SPR67 一样999。我手里这一款是黑金配色，在打开包装之后，顶上是一张 PCB， 做了非常大面积的开槽。和目前主流的量产单键开槽不同的是，中间是完全没有连接的，软到非常夸张啊！底下是3张POM材质的填充，大概是为了留出底下的空间。底面做得非常薄，白色的塑料片起一个防静电的作用。在下面就是配件，经典资源01。这一大包就是固定螺柱、不同压力的弹簧之类的，看着就很多很乱。后面会有详细的安装步骤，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。套件上手第一件事当然还是检查有没有翻车，一圈看下来，资源01的水平这2年还是有进步的。阳极黑做的非常均匀，包括套件内部也没有发现明显的挂点，这我还是给01兄弟点个赞。SPR75 对比67，在右侧做了一块金色名牌，背后是象征性的超大配重。正面的一小块名牌和背面比起来，我觉得就稍微的单调了一些，没有做太多设计。后期也是可以自己 DIY 更换。键盘在中框部分有一圈金色的腰线，也可以算是一把3明治结构的键盘。还有一点需要提到，就是键盘在左右两侧做了一个比较大的倒角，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实用的设计，在需要把键盘提起来的时候，可以提供一个很好的受力点。其他就没什么好说了，毕竟这也只是一把1000元内的套件。在键盘的安装方式上，最大的难点还是内胆的固定。我这里选择的是波线定位板，还是老方法，在4个角落和中间安装好轴体定位。需要提到的是因为轴下垫的开孔做得非常小，并且是有韧性的，所以在连接 PCB 和定位板的时候，需要一点点大力出奇迹。在固定好内胆之后，就可以安装底壳上的零件了。需要安装的有左上角的导电海绵和2个固定螺柱。弹簧克数这里我选择的是比较适中的170克。在这一部分安装需要注意的就是需要粘贴的透明塑料片，公差是做的比较小的，安装的时候需要对孔位，而且要对得非常准。那我这里就直接把它放进去不粘了，感觉效果也差不多。轴体方面用的是左侧的薰衣草轴，参数上是一款48克触发53克触底，稍微重一点的轴体。声音方面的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但可惜的是只有70颗。我是真的不知道35颗一盒这个音阶配置是谁发明的，买2盒又少，买3盒又多，算我求你了，以后整一个45颗一盒的。那少了10颗也没有办法，这里就顺带放几个无缺展会上白嫖来的轴体，凑合用。那为了搭配这个黑色键盘，正好想到我之前有一套被雪藏了很久的 MK 勇士，今天终于是派上用场了。红黑为主的配色正好和黑色套件搭配，这套键帽之前也有出过详细的测评，5面升华做得非常不错，黑的下去，红的起来，也没有出现明显的晕染和硬歪对我来说就是搭配 SPR75 的最佳选择。卫星轴用的是套件自带这个数字放到现在并不是非常的让我满意，空格右侧会有比较明显的杂音。为了排除是定位板的精度问题，我在 RK98 上扒拉了一套卫星轴换上，立马就舒服了。所以大家选购这个 SPR75 的时候，还是建议自备一套卫星轴。说到这把键盘最大的一个亮点，肯定还是弹簧支撑的内胆。和常规的4轴向中间下陷不同， SPR75 的变形是整块内胆的下沉。一般的 Gasky 结构做到这种程度的形变已经有很明显的泄力感了，但 SPR75 在维持这种程度形变的同时，还能做到一个非常跟手的手感，整体来说还是非常有意思的。同时 SPR75 也准备了3种不同压力克数的弹簧选择，可以根据自己想要的手感来进行更换。
我这里测试了170克和230克两种弹簧，在声音上并没有太多区别，更主要的是体现在手感的反馈上，压力克数重一点的弹簧会更加的脆，同时触体的震手感会更弱，所以这里推荐大家直接换230克的弹簧，也就是最重的弹簧来使用。讲到这里也差不多有5-6分钟了，这是一把第一眼看上去非常普通，但实际上手过后又觉得很有意思的键盘，可以和目前主流的 Gasky 结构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区分。不过都卖到999这个价格了，微行轴我个人建议还是能给好一点就给好一点，自带的微行轴确实是不太能让我满意。好了，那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